好了，我们现在讲到这个萝卜皮，正好刚才文清你问，风热感冒怎么办？这个就是治疗风热感冒和咳嗽的良方了。这就是萝卜皮。真的啊？咱们吃萝卜的时候，千万别把这个萝卜皮给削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萝卜皮的药用价值比萝卜肉要大得多。咱们都知道这个萝卜是抗病的，什么萝卜赛人参啊，对啊，萝卜上市啊，药店关门啊。所以一旦把萝卜皮取消掉，其实并没有那么大的药用。没有那么大的功效了。因为萝卜皮啊，它含有大量的芥辣素，这个是消炎杀菌的。所以我们说萝卜有很多的功效，大部分来自于我们的萝卜皮。它有那个辣味儿。对了，萝卜皮不光是说它含有芥辣素，可以消炎杀菌，萝卜皮还有顺气、化痰、止咳的功效。所以对于风热的感冒和咳嗽呢，萝卜皮是一剂良药。